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鹏。广东茶楼里面非常受欢迎的一个蒜蓉蒸排骨，为什么这么好吃？今天这个视頻我教會你。這樣做的蒜蓉排骨吃起來蒜香味十足，而且入口香嫩脫骨，特別的好吃。一句話就係非常之靚，非常之好食。最關鍵的是，這個做法做起來也非常的簡單，只需要掌握以下這幾步就可以了。好了，接下來跟着我的視頻一起來了解一下我是具體怎樣做的吧。首先我們準備這道菜的主料，新鮮的排骨4兩。排骨清洗乾淨以後，給它砍成小塊。在砍排骨的時候，盡量的將它砍得均勻一點，這樣的話才能保證在後續蒸製中，每一塊排骨都可以均勻的成熟和入味。將排骨砍好以後，接着給它放進碗裡面，下一步給它處理一下。往排骨裡面添加1勺食鹽，還有1大勺的麵粉，接着再往裡面添加少許的清水，然後再用手給它清洗一下。因為麵粉它有很強的吸附能力，可以將排骨裡面的血水還有髒東西吸附下來。用手給它不停的搓洗2分鐘，將排骨裡面的血水給它搓洗出來。經過2分鐘的搓洗過後，接下來先給它放開一旁備用。下一步我們開始準備些許的小料，準備幾個大蒜子，大蒜給它切去頭部，接着再用刀給它拍一下。最後我們再把大蒜給它改刀切成蒜末。將大蒜切好以後，先給它裝在小碗裡面備用。經過一小會的浸泡過後，排骨裡面的血水已經是浸泡出來很多了。接着我們再給它清洗一下。經過搓洗過後，接下來再用自來水將排骨進行沖洗，沖洗掉排骨裡面的血水、麵粉還有髒東西。將排骨簡單的搓洗過後，接着再把自來水給它調小一點，用流動的清水將排骨進行不停的憋水，這樣可以去除豬肉的腥膻味，讓排骨吃起來更加好吃。經過20分鐘的憋水處理，現在的排骨它的肉色是偏白色了，這就代表着排骨裡面的血水已經是出得差不多了。下一步我們再取一個乾淨的毛巾或者是廚房用紙，用乾淨的毛巾將排骨裡面的水分吸乾淨。好了，下面我們開始進行調味。往排骨裡面添加半勺的海鮮醬，還有半勺的叉燒醬，再添加一點點的蠔油，還有雞精一點點。因為廣東的茶點它是偏甜的，所以糖的量要稍微的多一點點。緊接着再添加適量的食鹽，最後再往裡面添加些許的胡椒粉，還有一點料酒去腥增香。調味過後再下手給它搓拌一下，給它搓拌均勻，讓所有的調味料充分的化開，給它持續的搓拌2到3分鐘，將排骨搓拌至有點微微的發黏起膠，這就代表着調味料已經是完全的吃到排骨裡面了。緊接着往裡面添加適量的玉米澱粉，然後再繼續的下手給它搓拌均勻，讓裡面的排骨均勻的包裹着一層薄薄的澱粉。這個是排骨吃起來滑嫩不柴非常重要的一個關鍵之一。將它搓拌均勻之後，先給它放開一旁備用。下一步準備一個小鍋或者是不鏽鋼碗，添加少許的油，將油給它燒至5成油溫，再下切好的蒜末給它炸一下。蒜蓉排骨要想做得好吃，它的蒜蓉也是非常非常的重要的，一定要將蒜蓉給它炸過。炸過的蒜蓉它的香味會更加濃郁，而且排骨吃着也更加的香。但是一定要注意，蒜蓉不要炸過火了，不然吃起來會發苦。全程開小火給它慢慢的炸，炸至微微的金黃色之後，關火給它取出來，然後再給它倒進排骨裡面。接着再用筷子給它攪拌一下，給它攪拌均勻，讓排骨均勻的裹上一層蒜蓉。攪拌均勻之後，接着再往裡面添加少許的黑豆豉，少許就可以了，不需要太多。然後再繼續的將它攪拌均勻。
就这样，排骨已经是处理好了。接着先给它放开旁，腌制片刻备用。趁着腌制的时间，我们来准备一个芋头。芋头最好选择用广西的荔浦芋头，荔浦芋头吃起来更加的粉糯又香甜，它切开以后就像大理石一样的花纹，特别的好看。荔浦芋头只要1小半就可以了。去皮以后，先给它切成大厚片，接着再给它切成长条，最后再切成小方块。将荔浦芋头全部切好以后，给它装在盘里面，给它垫底。下一步再把腌制好的排骨给它放在上面，给它均匀的平铺开，尽量的不要堆在一起，这样的话更加方便，每一块排骨都可以均匀的成熟。将排骨处理好后，接着给它放进蒸笼里面，再上蒸锅，开大火给它蒸，大概20分钟左右。A few moments later 20分钟以后，我们打开盖子来看一下，哇，一股香味扑面而来，真的是太香了，闻起来特别的有食欲。最后将它关火出锅，就可以美美的开吃啦。一道非常好吃的广东茶点蒜蓉蒸排骨就已经制作完成了。这样做的蒜蓉排骨吃起来香嫩脱骨，而且蒜香味十足，吃着还特别的香，不愧是每一个老广去茶楼里面必点的一道美食。如果您平常也爱吃这个蒜蓉排骨的话，那么一定要收藏起来，改天给家里人也试做一下。如果您按照我这方法来一步一步的操作，保证你也能做出和茶楼里面一样好吃的蒜蓉蒸排骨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简单的分享到这里，喜欢的记得点赞、关注、留言并转发哦。关注我，关注天天香煎厨房，我是阿鹏，点我头像进去还可以看到往期更多美食做法。好了，本期就到这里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吧，拜拜。过几天洗澡了，好不好？好些天没有洗澡了。这小爪子粉粉的，这2个粉粉的，这2个又黑黑的。黑中带粉，这个脚，这个脚真的是黑中带粉。哎呀！